就你们仨想踹窝子，早点滚。太子爷，你怎么不来捧我的场啊？你不是监国吗？又不是唱戏。我理谁？我都累成这样了，你爷爷还是不信我呀？我理谁？是他。凡有危险，我这鼻子都是很灵的。走走走，来来，我让他走，我让他来。怎么就这么贱？太极贱呐！哎，大哥，二弟。哎呦，铁哥，哪能啊？你那个金豆子还有病吗？哥哥要用，拿走便是了。姥姥，我姥姥也是你姥姥。以后手上都不能沾同胞兄弟的血。咱仨又在一块儿，我这就放心了。哎，差不多得了。还在这儿呢，二弟三弟，我可告诉你们俩，咱爹那儿有个千里眼。拉倒吧！哎呀，荷兰人上贡的那个一拉那么老长，我不骗你们。嗯，哎，哎呦，老大，你说话这么大喘气，你想坑死我？哎呀，我就说了吧，他当了皇上没再打活路。